xinyao 歌曲中我最喜欢的是小人物的心声，也最熟悉。在国庆庆典上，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一起唱，因为它很有意思，小人物也有小人物的贡献。很多人告诉我，他们也很喜欢梁文福的《细水长流》，我去听了，觉得也很有意思。 细水长流的开头是这么唱的：“年少时候，谁没有梦？无意之中，你就将心愿透露。”听这首歌的时候，我就想：是的，年少时候，谁没有梦？在新加坡，不论老少。 大家都可以做梦，还有很多实现梦想的机会，即使你不是什么大人物。